在萧炎和药尘的努力奔波下，星陨阁、焚炎谷、小丹塔、花宗正式结成天府联盟。谁知结盟之日，魂殿副殿主突然袭来，试图瓦解联盟。面对魂殿的威胁，萧炎对即将出世的净莲妖火志在必得。为此，萧炎决定前往九幽黄泉，寻找提升力量的机缘。过了这个出口，就是九幽地冥蟒族的地盘了。没想到地底还有这样的景象。那是九幽地冥蟒族的宫殿，大家压低气息，别被发现了。未曾想，此地还有这等规模的蛇人部落。或许我族也是从兽域迁徙出去的。九幽黄泉应该就在前面了，大家跟紧我。我感应到，九幽黄泉就在地脉深处。这片地脉藏了不少强者，大家小心点。九幽黄泉，好冷冽的阴寒之气。就是因为此地太过阴寒，即便是九幽地冥蟒族的人也无法长期忍受，所以除了特殊情况，他们也不会来这儿。蔡离，我先进黄泉之地去黄泉血境，等我出来后，你再进黄泉修炼，我来为你护法。你小心些，实在不行便退回来。你们也保护好自己。放心。这九幽黄泉竟如此阴寒，连异火都不能完全抵挡，不知其中到底有多深。得尽快找到黄泉血境，此地不宜久留。深入九幽黄泉，这股阴寒之力呈几倍暴涨，即便是我，也必须全力以赴驱动斗气，驱逐侵入体内的阴寒之气。消耗太大，若还到不了池底，只能打道回府了。好阴寒的能量，不能和他们纠缠。外之地总会生出些不坏的东西。怪东西纠缠，否则太消耗斗气。真是麻烦。找个地方困住他们。被咬了一口，符才真够呛。若这泉水真能助我蜕变，进化为九彩吞天蟒，好冷冽的能量，光是触碰便会被冻伤。
萧炎进去看似轻松，没想到却是顶着如此大的风险。他亦如此，我更不能输给他。这一次，我定要走在他的前面。有人入侵九幽红尘，速来支援！不好，被发现了！那是这底部应该连接着极深的地底，看来只能继续深入寻找了。没有黄泉血晶的踪影，难道全被九幽地冥蟒族收走了？费这么大力气，不会要空手而归了吧？谁？此人好强的气息，至少是3星斗圣，甚至更强，怎会被禁锢在此地？怎么是个人族小子？小子，为何会出现在我族境地？锁链不断释放阴寒能量，消耗此人斗气，让他始终处于虚弱状态，却又不会危及性命，让他只能苟延残喘。禁锢这家伙的人还真狠，简直比杀了他还要多。此行只为黄泉血晶而来，还是莫要节外生枝。晚辈误闯此地，无意打扰，就此别过。别走，我有你想要的东西。他们应该还会派人过来，我们坚持住，给萧炎争取时间。你非我族类，来自阴寒境地，不就是为了黄泉血晶吗？哼，未必。小子，别装了，不怕告诉你，血晶的下落就我知道。你救了我，血晶归你。他竟然知道。黄泉血晶几千年才会凝聚出一小块，这是最后一块。你好不容易来一趟，总不愿空手而归，再等上1000年吧。一块黄泉血晶并非我必须之物，尚不足以让我冒着风险趟这回水。你被关押此地，必然和九幽地冥蟒族有关。救了你，不知会惹上什么祸。我是九幽地冥蟒族族长，救了我，九幽地冥蟒族必奉你为上宾，又如何会害你？九幽地冥蟒族的族长？据我所知，他们如今的族长是个叫做妖啸天的家伙。妖啸天，好一个族长！这残害兽族、谋权篡位之人，总算是得偿所愿了。兽族？你和妖啸天是兄弟？我是他的哥哥妖冥，妖啸天为了族长之位，才将我禁锢在此。若是为了夺权，他直接杀了你，岂不更加省事？因为他恨我。父亲本希望我和妖啸天如九幽冥杖上的双蛇一般，齐心协力，
引领族群走向兴旺。可姚小天却始终认为是我在腹中夺去了他的养分，导致他先天血脉之力稀薄于我。为了报复我，当时给我下毒，削弱我的实力，再将我封印在黄泉之底，向众人捏造我为追随力量葬身黄泉之底的谎言。不知我在此地承受的数百年折磨，能否了却姚小天心中怨恨？大哥和二哥为了维护我，可以不顾个人生死，而姚小天却能为了地位谋害手足，着实可悲。小友，听上面的声响，你的行踪怕是已经被发现了。你就算现在出去，姚小天也不会轻易放过你。他和他的亲信大长老可都是1星斗圣，2名1星斗圣，而且魔兽肉体强悍，实力怕是还要更强。你若救我，凭我如今2星斗圣实力，你我联手，必不惧姚小天。如今姚小天才是族长，必然能够调动不少长老。到时候你一出现，恐怕下场也好不到哪里去。我有九幽地冥蟒族族长的信物，九幽冥杖，其他长老不会对我出手。待我击败姚小天，重掌大魏，小友有任何要求，我都将倾力而为。我姚明虽说不算什么乐善好施的好人，但向来一言九鼎。如今我们已经惊动九幽地冥蟒族，之后彩铃难以继续再次修炼。若他所言为真，为了彩铃，倒也不是不能赌一把。小友，我还可以再帮你。好了，你若是能再答应我一个要求，我便出手救你。你尽管提。你放开灵魂，让我在你的灵魂上设置一道魂印。若你有隐瞒欺骗，我便引爆此人。哪怕你是斗圣强者，灵魂也必然会受到重创。你小子是要我的命！我必须对我的同伴们负责，只有这样，我才能相信你。如果你拒绝，即便此行颗粒无收，我也会转身就走。好，照你说的办。我已被封印此地数百年，恨不得立马重见天日，将陷害我的人碎尸万段。轻轻便有如此强的灵魂之力，我没看错人。这便是黄泉血晶，阴寒之力极为恐怖。我要怎么救你？毁掉这铁链？不，困住我的是这铁链尽头的黄泉阴石，是它在释放阴寒之力，消耗我的斗气。在铁链与它的连接处，有着一道精巧机关，只要你能将之击碎或开启，我便能冲破铁链。黄泉阴石能将妖民封印数百年，不可小觑。黄泉阴石受阴寒之力淬炼无数年，早已坚不可摧。哪怕我恢复实力，也很难办到。或许
你的灵魂之力可以一试。好，我来试试看。不知彩铃他们现在怎么样了？抓紧时间吧。小兄弟，谢了。我被折磨了数百年，没能等来姚小天的道歉，却等来个素未谋面的人族小子。试试这里。我的好弟弟，你给我等着！怎么了，族长？为何如此惊慌？封印被破了。先别慌，我手下翻遍了兽域，也没能发现那东西的踪影。刚好过去抓他拷问一番。哼，放心，不会让他有翻身之日的。为了与丹塔结盟，萧炎与侯老怪进行了一场炼丹的比试。作为药尘手下败将的侯老怪是要引来9色丹雷，以证明自己的方法才是炼药的正途。而萧炎却另辟蹊径，改良炼药方法，成功凝结9品宝丹，并引来最强大的雷云黑魔雷。在只身硬扛下黑魔雷的攻击后，萧炎获得了长老之位。晚辈萧炎，拜见大长老，各位长老。欢迎萧炎成为小丹塔长老，二位落座吧。今日邀各位前来，是商讨丹塔是否要打破中立的规矩，与星陨阁联盟。星陨阁自药尘归来后实力大增，若有他们相助，那反抗魂殿，大可离开丹塔加入他们，别牵连其他人。好了，你们别吵了，先听听星陨阁怎么说吧。在下结论前，我有必要提醒诸位，这届丹会因魂殿从中作梗，导致不少炼药师无辜丧命。要不是萧炎力挽狂澜，只怕圣丹城已毁于魂殿之手。哼，我丹塔素来中立，从不偏袒任何势力，
这可是丹塔成立至今的规矩。虽说我们与魂殿积怨已久，但规矩就是规矩，结盟就是坏规矩。是啊，丹塔代表的可是众多炼药师的立场，结盟与否还请诸位三思。魂殿对丹塔虎视眈眈，你们可知这些年来，在丹塔外有多少炼药师惨死魂殿之手？中州大陆炼药师万千，各有势力所属。你是想把他们的死都怪在我丹塔头上？丹塔作为炼药师心中圣地，本就有维护他们安全的义务。长老这番寒心话语若传出去，让那些视丹塔为圣地的炼药师作何感想？萧炎小友，话倒也不必说得如此绝对。丹塔这数百年，同样也靠中立规矩庇护了不少炼药师。那些没有得到庇护的呢？起初他们或许会忍耐，但日子久了，自然会发现丹塔不能给予他们任何庇护。到那时，谁还会将丹塔当作不可侵犯的圣地？一旦丹塔在炼药师心中失去了圣地的地位，那试问，丹塔与其他寻常势力又有何不同？一派胡言！诸位冷静。姚晨，你这弟子不仅炼药了得，言辞也这般犀利。年轻人性子骄狂，若有得罪的地方，还望各位见谅。他有骄狂的本事。投票吧，同意结盟的票数过半，便会通过提议。这也是小丹塔的规矩。我同意。魂殿搜集灵魂的速度越来越快，导致炼药师人心惶惶。要不是担心开战损失太大，我早就想出手了。100年前，丹塔的塔主就已遭受过魂族卧底被刺，中立不过是我们遮掩实力不足的幌子。萧炎既有这等实力，我们大可放心结盟。我弃权。丹塔迟早毁在你们手里。哼！我也同意。7人赞成，1人反对，1人弃票。我宣布，丹塔将加入联盟。老师和我的这些付出，总算有回报了。这些年来，丹塔委曲求全，反而助长了魂殿的嚣张气焰。希望这次结盟能震慑他们。如果他们再不知收敛，那么丹塔只能和他们血拼到底了。大长老放心，若真到了血战之时，出手的必然不只是丹塔。结盟之事何时开始？3日之后，请大长老驾临星陨阁，到时星陨阁、焚烟谷、花宗、丹塔将会正式组建联盟。3日后，老夫会亲自前往星陨阁参加联盟仪式。这便是星陨阁吗？倒有些大宗派气势，比我想象的好。姚老头，你果然没死。上次我弟子送的药如何？药到病除。你这老小子收了个好弟子啊！拜见火云老前辈。萧炎，我当日说的话，你要不要再考虑一下？
我这小孙女儿对你可心悦得很呢。老祖，前辈说笑了。林老头，当初我求你一味药，你却拿中立规矩来搪塞老夫。如今你不在丹塔锄地，跑来凑这热闹。国王照顾不周，现今我丹塔已至，你想炼什么药，我大可叫人安排。我焚炎谷可不会对丹塔客气。当然，以后有用得着我焚炎谷的地方，丹塔尽管提。花宗没有派人前来。此前我和花宗有些误会，恐怕……花宗不过晚了几步，你们就等得不耐烦了。青仙子，大人有大量，还是药尘面子大，竟连青仙子也请动了。我可不是为他药尘而来，魂殿欺我花宗势单力薄，我也当以牙还牙。谁知道你到底为谁而来？哟，这不是玄一吗？你招待可真周全，一个都不落下。诸位前辈，人已到齐，不如移步议事殿商谈联盟之事。承蒙各位赏脸，亲临我星陨阁，共议联盟之事。丑话说在前头，大家都各据一方，我行我素惯了，突然结盟，别闹得面服心不服。联盟并无高低上下之分，各方平等，大家都无权插手对方宗门之事。这些年，魂殿对我们多次出手，使得丹塔折损众多炼药师，花宗遭天明宗压制，火云老祖身陷旧疾，隐居山林，而我星陨阁也险些被魂殿撺掇的冥河盟摧毁。此番联盟，只是想让我们几方势力能够达成攻守同盟。一方有难，各方支援。句句在理，我服气。焚炎谷自当加入联盟。药尘，你将我们召集于此，自己却一言不发，是又想像当年一样当甩手掌柜吗？这次我定不会让你如愿。我丹塔不仅代表丹塔本身，还需要对所有炼药师负责。不知星陨阁可有对魂殿的应对策略？多年来，炼药师一直是魂殿的主要攻击对象，他们苦于没有自保之力。待联盟一成，我们便以丹塔之力向炼药师们发起招揽，纳入联盟，加以庇护。倒是可行。敌人一致了，联盟可不能群龙无首。所以，我们是不是可以讨论一下盟主之位了呢？青仙子是想毛遂自荐？哼，盟主要实力强横且声望足以服众之人，我不适合。火元老祖实力虽强，但脾气暴躁，难免会有意气用事之事，也并非盟主人选。所以说，最为合适的人选还是林大长老以及药尘。他们二人实力强横，同时在中州之上也有颇强的威望和号召力。哎，老夫年龄大了，若联盟要固守一隅，我还有些余力。但联盟显然是需要活力，我这老家伙来，迟早会搞得死气沉沉。既然如此，那便只能麻烦药尘阁主来担此重任了。大家觉得呢？老夫同意。青仙子的建议不错，也就药尘这家伙让我顺眼。
我也觉得药尘阁主不错。药尘阁主怕是推脱不掉了，还望好好担起这份责任。药尘，这回你休想继续当甩手掌柜。看来没办法躺平了。承蒙各位信赖，这盟主之位我便暂时管着，等后面有更合适的人选，我再交出来。各位前辈，既然已选出盟主，便该决定联盟之名了。哎，怎么也得起个响亮大气的，不如就叫浩然正气殿。这名字，我们的对手是魂殿，既然他们以魂为殿，那我们便压他们一头，以苍穹为辅，叫苍穹府吧。所谓苍穹为天，人、法、天、地，我们的联盟便称为天府，如何？天府联盟，不错，够磅礴大气。联盟已成，让我们为天府联盟干一杯！干！天府联盟，名字倒是霸气，可本殿很想知道，魂殿，这联盟能存在多久？本殿，你是魂殿殿主。或许称我为副殿主更好些，毕竟星陨阁还不值得殿主亲临。看来这位副殿主胆识不够，只敢遣了虚影前来。对付你们，虚影足矣。难道你们以为所谓的天府联盟能威胁到我魂殿？你大费周章来此，就为了说废话？嘘，本殿此番前来，是为了你手中的驼神古地狱。父亲，交出驼蛇谷地狱，否则本殿一道意念传回，明年的今天便是你父亲的忌日。小莲，冷静。古玉交给你们，只怕我父亲死得更快。想要古玉，就将我父亲带到我面前来，否则任何威胁，我都不会理会。为了古玉，你连你父亲的命都不要了？我手中的古玉能感应到我父亲的生死，若我父亲在天一道上，我便敲碎一寸古玉；我父亲若殒命，我便让古玉粉身碎骨。好个心狠手辣的小子，这些手段竟对你没用。若是本体不敢现身的话，那便蠢了。你们别以为组建了联盟就能与我魂殿抗衡。丹塔、花宗、焚炎谷，就等着诛毁人亡吧！魂殿与魂族的杂碎，定会一个个杀过去。看来我们这一次联盟早就被魂殿所探听清楚，我们可能需要商量下后续的应对方法。能够让他们有几分忌惮，证明联盟是件好事。待联盟信息散播后，他们必定不会坐视不管。到时候，或许就需要联手对敌了。明日，星陨阁必会将结盟之事昭告天下。接下来，还请各位尽快在彼此势力间构建空间虫洞，以便互相支援。星陨阁、丹塔、花宗、焚炎谷四大势力宣称组建天府联盟的消息，令整个中州为之沸腾。为凝聚众人共抗魂殿，盟主药老亲力亲为，向世人宣告联盟理念。
伴随着联盟声势渐长，中州大小势力或是寻求庇护，或是共抗魂殿，纷纷加盟。在众人齐心协力、井然有序的运作下，天府联盟初具规模。除了情报堂传回发现2座魂殿分殿的消息外，他们依旧没有动静。焚炎谷那边倒是多次提过，想带队去将他们连根拔起。一旦开战，必将鱼死网破。如今时机尚未成熟，我们还需要耐心等待。若我预料不错，他们应该在等待9个月后的净莲妖火出世。净莲妖火出世，势必会吸引不少大陆顶尖强者参与争夺。我这1星斗圣势力，只怕还不够。听说薰儿那丫头在离开莽荒古域后，便开始闭关。她有神品血脉加持，估计出关后便能达到斗圣。若有她相助，也是一大助力。美杜莎身为7彩吞天蟒，只要有足够的能量，便能进入半圣。到时对你的帮助也不小。可我晋级所需能量极其恐怖，能满足条件的宝地少之又少。我倒是知道一处地方，此地说不定能助你进化，摇身蜕变为媲美远古天蛇存在的9彩吞天蟒。何地？九幽地冥蟒族的九幽黄泉。你要收服净莲妖火，这个地方你也必须去一趟。我也必须去。据古籍记载，净莲妖火1000年一出世，却至今无人能将其降服。可见你所要面对的，不只是大陆顶尖强者，还有净莲妖火本身。这是我花大代价弄来的一卷9品药方，名为9阴黄泉丹。丹内所蕴含的极阴之力，能削弱妖火，从而增加你的降服成功率。要炼制这9阴黄泉丹，缺不了黄泉血晶，而它仅存于9幽黄泉之中。趁魂殿有所动作前，我们抓紧时间，明日便动身。